娜娜，你看那边，你好漂亮啊！不好，快跑了，地震要来了！你知道吗？每一次地震都不是突然发生的，记住这些地震预兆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还不知道的，赶紧点心保存下来。一、天空异常，地震来临前，天空可能会出现黄、红、蓝、紫各种颜色的光，如果看到就要注意了。二、动物异常，比如老鼠在大街上乱跑，鸟在天空盘旋，狗狂吠不止。三、天气异常，比如天冷变暖，天热下冰雹。四、电气异常，比如手机信号突然中断，电视机出现失灵现象，那可要小心了。最后，你知道为什么动物会比我们提前感受到地震吗？点头像，进主页看置顶作品。